批消防人员包围客运抢时间救援，一旁穿背心戴帽子的男子看起来不知所措，他就是客运司机，旁边是他的女儿，下班顺路载他回总站，要一起回家。等耐一下，快好了，快好了，等一下，手卡住了，好，可以来，1、2、3。没多久，终于传来好消息，只是司机对于案发经过都不记得了。他今年55岁，109年到职，经验丰富，表现正常，健康也没有异状。不过他的女儿说，当时爸爸咳嗽了几声就突然失神，喊名字也没反应，等到车辆失控已经来不及了。司机当天才出勤4小时，虽然是春节期间，但工作量正常，并没有特别忙碌，一切都有按照规定来。其实司机在出车前都有一套 SOP， 除了酒测、量体温以外，定时追踪的健康监测也不得马虎。体检部分，我们公司是1年体检1次。如果说他的检验值有超标准，那公司会追踪。除了司机自己有 SOP 之外呢，有些客运也会规定，除了询问路线以外，客人禁止跟司机聊天，怕司机会分析，因为他一切还是以行车安全考量为主啦。目前客运已经让这名司机暂时休息，后续看医院诊断状况再来调整出勤。毕竟司机的身体健不健康，也攸关于行车乘客的安全。TVBS 新闻李伟华、吴玉雅新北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